Cast off. Change Beetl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萨克，是你被游戏耽误的保险业务员，欢迎回到萨克的方舟人士部。OK， 今天呢，我们来刷覆巢之下这个活动最重要的关卡 SV-9。那为什么说这一关很重要呢？因为这一关是目前唯一一个可以刷全新装置的活动关卡，是的，以前从来都没有。那大家应该都知道啦，这个装置就是幻神级的素材啊，对，之前根本都刷不到，你要刷只能去主线关卡刷。那它刚好呢又很用量又很大，所以建议大家这个活动大家一定要把 SV-9刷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今天呢就来提供一个扫人信赖队的打法，告诉大家怎么用有效益的速度来刷这一关了，就让我们开始吧。OK， 那以上呢是我使用的队伍，那后面这些是信赖队的成员，那主要打手呢是我们的鸡翅哥加上黄大喵，然后呢赛妈，对，那等级练度越高越好，那这边呢建议大家就是可以带一个散弹狙击，散弹狙击在这一关非常的好玩，好不好？那如果你不知道练哪只散弹狙击的话，撇除掉之后会出的水枪层的话，那个东西做坏了。如果你真的不知道练什么的话，你可以练四星的松果，对，台服玩家那个不老风云就会登场这些角色，这些角色非常厉害啊，算是四星战神啊。他技能是充能制的，唯一的缺点呢就是玩久了手会酸，因为你要手动开技能，对，这比较麻烦一点点。好，大家有没有看到中间这个超级恶心的？对，很像 R6 活动的那只王哦。对，这就是这次活动的最终 BOSS 啊。那大家有没有看到赛妈身上出现那个东西？那个叫理智值、限值。对，这次的活动很克苏鲁哦。那限值归零的话呢，你的干员就会扣血并且晕眩哦。对，挺克苏鲁的，不错，还蛮喜欢这种风格的。好，这边放上鸡翅哥，没有赛妈理智归零了，所以晕眩了。哎，加血。好，鸡翅哥有技能就开，不要省。你可以把松果放在这个地方，待会放，先把这个小字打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我的松果没有金二，血量上有差。好 ，OK， 那松果下来之后呢，就会启动这个建筑物。这个建筑物呢，就是理智值可以恢复理智值建筑物。好，敌人数量很多，开技能，对，把它打下来，对，把它轰下来，有没有？超给力的，轰下来。OK， 等到这个敌人到中间的时候呢，轰下来，把它打掉。这个角色我唯一的缺点呢，就是玩久了之后手会酸，真的。OK， 我们看到这么多只，把它打掉。没事，赛妈很给力的。如果你是一技能专三的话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一关你会更轻松哦。好 ，OK， 我们的王就这样子被磨死啦。接下来呢就是娱乐时间啊，都是小怪啊，小怪完全是没有威胁性的哦。这一关呢，你就把你的松果当成苍蝇拍来用就对了。敌人越多在前面，就直接开技能，通通都不见了、哦。欸，他的技能充能速度超级快的、啊，这些角色真的是日星吗？真的是很厉害啊！技能 ，OK， 那就剩这最后面这几只哦，就长得很恶心的、不可名状的飞行生物过来，对，太恶心了。松果开技能把它轰下来，下来。下来，好，结束。OK， 以上呢就是 SV-9的信赖队打法。那如果你不需要用松果的话，没有关系，你只需要有黄大喵跟鸡翅哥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松果只是增加你的效率而已。还有，居然没有掉装置，真他妈的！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